Hello，我是老雷。我这两天在想个问题，我在思考，还没有得出一个什么结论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值得思考，所以我在想要不要跟你们分享一下，跟你们说一下到底这个问题是什么，而且我的思路、我的想法是什么。这样的话，你们可以给我回复，可以跟我说，哎，老雷，你哪里想的不全面呢？或者是哪里想错了，或者啥，我们可以讨论一下。因为我觉得我真的觉得这值得思考。好，那我的这个问题说的非常简单的话呢，就是我们为什么反应那么慢？我说的大概是有关这个新冠状病毒，为什么这个世界上很多人、很多国家、很多社会，明明看着中国那边发生的事儿，自己没有反应，自己不觉得，哎，中国那边那个是一个灾难，是一个悲剧，是一个危机，是一个感染力很强的一个病毒，或许将来很快也会轮到我们自己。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做一些心理准备，或者一些实际上的准备，应该做吧？没有，明明看着没有反应，我觉得奇怪。当然，我这样说的确实不全面，因为最开始有一个国家，然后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我说国家不恰当，但是实际上它就是一个国家，这个台湾，它的反应很快。而且很好，他好像看着中国那边发生的事儿，要么12月底还是1月初，在中国共产党他自己还没有反应，他自己还在那忽悠老百姓。台湾那边已经有反应了，觉得哎，这个武汉那边咳嗽的人很多，有一些不好的一些事情，我们还是要保护自己，做了一些反控工作，做得挺好。台湾，这个日本、韩国，貌似他们反应稍微慢一点。最开始也没有太把中国那边正在发生的一些事情当回事儿，后来轮到自己了，自己被感染的人比较多，也是这个思想方面，发生了一些变化，就觉得还是要应该做一些防控工作，后来也做了，这个效果好不好，我们接下来看吧，也不是说这个视频当中，是我们大家接下来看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国家做的也挺好，貌似这个越南处理不错，新加坡处理得很好。我不知道所有那些国家的情况，但是那个就是只能说这个东亚那边，包括东南亚，反应比较快。我们欧美，我又说我们哈，反正欧美真的这个跟他们来比太差了，跟东亚来比，跟东南亚来比太差了，这个反应太慢了。我们明明看着，我记得那个时候有报道，各种报道，新闻报道，有各种视频，有图片的，有文章，各种讨论。包括政治人物也会讨论，但是我们没有反应，不觉得好像中国正在那边发生的那些事儿，接下来会轮到我们自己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做一点什么？没有，不能说好像所有人都没有，但是我说大概大部分这个气氛是什么？气氛就是，哎，反正那是中国，跟我无关。直到意大利那边发生了同样的一种悲剧，意大利的北边变成了第二个武汉。那个时候，我们好像全球觉醒，看了觉得哦，意大利那边也发生了这个事儿，我们不能变成第二个意大利。我看到的这种说法，不能变成第二个意大利。我看到的时候，我在想你扯什么？这个不是你要变成的不是第二个意大利，而是第三个中国，因为意大利它自己就是第二个中国，明白这个道理吧？你不要变成第三个中国、第四个中国、第五个中国、第六个中国，你这些你都不要。所以说，你还是要做一点什么，但不是因为意大利，而是因为中国本来第一次发生就是在中国。你那个时候明明可以看到，明明可以做一点什么，但是你没有，这个就让我觉得奇怪了。为什么我们需要一个意大利，一个中国不够？我想到了几个可能性吧。第一个，我这个不是按照顺序讲的，或者啥，就是一个一个讲，没有顺序。第一个就是有一些人可能有一种种族主义吧，有一种民族上的一种优越感，觉得哎，反正亚洲人嘛不行。我觉得那些人只是少数，但是我想应该也存在吧，就觉得哎，亚洲人那边得病，反正关我什么事儿，我是其他的种族的。有一些人可能有一种体制上的一种优越感，觉得哎，反正他们那边不是中国是一个发展中国家，可能处理的不好啊。等到轮到我们这儿的时候，我们反正是一个发达国家，我们不怕。
可能有些人会这样想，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，反正中国远，中国对我说德国哈，其他那些西方国家我不知道，但是德国最起码我能想到两个说法，都会代表中国比较远，或者是中国比较，要么心理上，要么实际上比较远。第一个是我们说不懂的时候，如果说别人说话很专业。让你不懂，哪怕是用德语跟你解释，不知道物理学或者啥，如果他的用词太专业了，你会跟他说：“你别跟我讲这个 fucking 的，这种专业中文，这跟中文无关，就是中文是一个听不懂的一种语言，所以他说的太专业了，我们就会用这个中文这个词儿形容他的那些我们无法懂的那些说法。”中文是一个离我们很远的一种语言，这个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其实更适合这个情况。第二个是，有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个不能说成语，但是一个常用的一个说法来形容一个一离自己很远的事情，二你自己对自己没有直接影响力的一件事儿。那个说法就是 "Wenn in China ein Kreisunfall"，当中国那边倒了一袋大米。当在中国那边倒了一袋大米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一非常远，那袋大米我都看不见了，呵呵，那么远，你要过沙漠、过山，才能看到那袋大米。二呢，没有影响力，一袋大米是什么？倒了又没有倒也无所谓。Wenn in China ein Kreisunfall，那个是完全特别遥远、特别没有重要性的一件事儿，我们德文的一个常用的一个说法。那么我能想到的是，大概是。别人看着新闻觉得哦，那中国那边发生的那件事儿，这个悲剧啊，这个灾难，这个危机，新冠状病毒，反正很远嘛，我们这儿安全，可能有一些人会这样想。第四种可能有一些人会被一些要么别有用心的，要么无知的一些人忽悠，或者是误导吧，只能这么说。有一些人，包括一些政治人物，包括一些明星，包括一些甚至。学医学的，或者是搞医学的一些人，确实被他们误导。就是那个时候，好像说有一些，比如说 Trump，一直到3月初还是什么时候，一直在那坚持说，哎呀，反正新冠状病毒不要怕，这是一种流感，这个普通流感年年都会死一两万个美国人，那这个新冠状病毒就不要怕，就一直会这样忽悠美国老百姓，不让他们做任何心理上的或者是。事实上的一些准备，而且你总统都这样说，你其他的一些政客，你要怎么告诉美国人我们要做一点什么？因为你总统都说你不要怕，那不是个事儿，不是个 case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可能一部分人就是被那种人被他们骗了，能这么说，或者是他们自己无知，不是故意骗你，而是自己无知。我记得前3天还是什么，德国，你想想前3天。都发生了哪一些事儿？但是前3天有一个德国的一个搞医学的一个人，还说：“哎呀，我们不要那么慌啊，不要怕呀，那个就是一种流感呀。”这种人存在，要么是别有用心，是故意骗你的；要么是无知，那是无意骗你的。反正最后的结果是一样的，你被骗。有可能是这个事情也存在，是一种可能性。第五种，我在想是不是会有一种。精神疲劳，媒体和那种社交网让我们觉得，我们一直看的那些灾难、那些悲剧、那些危机发生，我们累了，我们累了，我们貌似这个中国那边好像好吧，一个新冠状病毒，OK，悲剧。我们看着叙利亚那边打仗，也是一种悲剧。我们看的不知道委内瑞拉是不是那边发生动乱？哎呀，悲剧。我们这边一个地震，那边一个火山，那边一个大几环或者啥，那边打仗，然后全球不是还有这个气氛的一些变化吗？那么我们要关注的事情太多了，可能有一些人就是有一种精神疲劳，就看着跟心里可能这个反应就是跟看着一些电视剧一样的。那好吧，我们这段时间呢看的这一集就是叙利亚那边打仗，等下一集就是。不知道中国那边新冠状病毒，就等着下一集。下一集是什么？或许又是火山或者啥都有可能，对不对？但是问题是，这一集中国这一集，
首先它沿着久，其次它不光在中国，它还会沿在你家，就没有做这种，就是可能有点因为精神疲劳，其实就看着麻木的，就可能有一些人看着中国那边发生的事情是根本冷漠，根本没有反应，就看着觉得跟我无关。有一些人可能是一种那个存在，可能是一种幸灾乐祸，对不对？看着觉得哈哈，看那些人嘛。有一些人是有一种同情心嘛，觉得哎，我们要做一点什么，捐款或者啥。我们欧盟不是那个时候提供一些帮助嘛，有这种事儿。但是反正或许觉得跟我无关，那些事情发生了，天天发生那种事儿，我们就等下一集。或许有这种可能性。最后呢，我觉得有可能。然后我不知道这个我说的这个可能性是不是有点扯，但是我在想，会不会有一些人看着中国那边发生那种事儿，就觉得反正我们年年隔两三年或者什么什么那种，大概隔一年隔两年或者啥，会从中国得知一些那种灾难或者是一些悲剧，而且。那些悲剧在，哪怕是天然的，还是共产党会把它搞成一种很残酷的一种悲剧，一种灾难。因为像比如说四川地震呢，本身这个地震不是谁的错，对不对？那是地震呢。但是中国共产党怎么处理的？而且那些学校我们也都还记得吧，或者是一部分人还记得，或者是天津大爆炸，那些我记得那些所谓。中产阶级的那些所谓安全的那些人，他们在那跪着求着政府，哎，没房子，什么都没有了，跪着。那我或者是那些我们天天不是天天，但是我们年年有一些新闻，一些可怜的一些农民会在那喝那种农药啊，自杀啊，因为抗议某一件事儿，或者是那儿动乱了，动武警啊，或者啥新疆集中营那些事儿，各种那种共产党有一些暴力的一些方式。处理的一些事儿，本来或许是自己的错的事儿，或许不是自己的错的事儿，反正他会用那些把你打压、把你整，用那些暴力的事儿去处理。所以说，我们看着中国共产党处理这个病毒，或许有一部分人觉得，反正那是中国共产党，反正就是一种或许本身不那么可怕的一件事儿，就是这个病毒。但是共产党它有一个传统，它要把每一件事儿都处理得如此暴力，所以说轮到我们这儿了。哪怕轮到我们这儿了，或许会处理得更好，因为我们比较文明。其实这个有点那种，像我第二个点，这个体制上的一种优越感，觉得反正中国体制是那样的，它只有处理的暴力，只有让老百姓残酷，所以我们这儿更好，我们会处理得更好。但是我们在意大利那边看到了，这个你确实中国的一些。他采取的一些措施确实很反人类的，那些把人封在自己家里用那种铁板或者啥，那个确实是我不希望在任何其他的地方，或者是我不希望在任何地方发生，包括在中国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然后我觉得也不会在一些像意大利啊，或者是德国的、法国那种地方也不会发生，但是那些人他躺在病床上，他躺在医院里面。他可能不会想到什么体制的优越性或者啥，他不会，他只会觉得我不想死，你救了我吧。所以说这些，我反正挺纳闷，我挺纳闷为什么我们需要一个意大利变成第二个中国，我们才会告诉自己我们不要变成第二个意大利。我们为什么最开始不看你中国那边发生什么？想明白这个是一个有感染性的一个病毒，然后做一些应该做的一些准备。我在想这个问题，如果说我想的不全面，或者是想错了，或者啥，可以跟我说，我们可以讨论。反正我觉得每一件事儿都应该努力从那个事情当中学到一点什么，也总是个机会吧。Peace。